2023年3月23日，在美国众议院能源和商业委员会听证会上，让这位40岁低调的 TikTok CEO 行政总裁成为大家瞩目的焦点，他就是周受资。2021年4月30日，周受资加入字节跳动担任 CFO 财务长，兼任 TikTok CEO 行政总裁。在周受资之前， TikTok 在5年里连续更换了5位 CEO。周受资的前任行政总裁是一位有着迪士尼工作简历的白人，任职时间更是只有短短的3个月。TikTok 在美国注册成立，在美国洛杉矶和新加坡都是有企业总部，周受资也常驻新加坡。据报道，2021年，周受资以8600万新元（约人民币4.5亿元）的价格，在新加坡其中一个富裕区域阿斯特利德皇后公园 Queen Astrid Park 购置房产。阿斯特利德皇后公园的房产主要售卖为大型洋房和环绕着绿色优美的环境。据悉，该房屋占地面积超过3万平方英尺。周受资，新加坡人，1983年1月出生，父亲从事建筑工作，母亲从事会计。12岁以优秀成绩进入新加坡南洋华侨中学就读，18岁履行国民服役，在军中服役2年。2003年以新加坡武装部队上尉军军衔退伍，之后赴英国留学，就读 UCL University College London 伦敦大学学院经济系。2006年23岁的周受资获得经济学学士学位 Bachelor's Degree in Economics， 之后他待在英国，同年加入高盛。周受资现在的妻子 Vivian Ko 当时已经在高盛任职。2008年，周受资辞职赴美留学攻读哈佛商学院 MBA， 同年他的现任妻子 Vivian Ko 离开工作4年的高盛，进入同一所商学院攻读 MBA。 在哈佛商学院攻读 MBA 期间，周受资还曾在当时仍处于初创阶段的 Facebook 脸书公司实习。2010年获得哈佛商学院工商管理硕士学位。之后的周受资事业生涯非常顺遂，越来越杰出。2010年，27岁的他加入了由俄罗斯亿万富豪米尔纳 Yuri Milner 创立的风险投资公司 DST Global 担任合伙人。当时这家公司才成立不久，主要针对互联网公司进行风险投资。加入俄罗斯基金 DST 后，他用1年的时间累积的强大的人脉，平均一周见30家公司，1年下来能见上300-500家。在周受资安排下， DST 老板米尔纳在2010年12月跟刘强东首次会面，并达成了 DST 出资5亿美元购入京东 8.8% 股份的协议。2011年，周受资牵线，安排 DST 创始人米尔纳等人拜访小米，最终 DST 用5亿美元持有小米 7% 的股份。周受资也因此和雷军结缘。2015年，周受资被小米双迷雷军挖掘。2015年7月1日，32岁的周受资加入小米集团担任财务长 CFO， 主要是负责规划和管理小米投资，帮助其上市。在加入小米的前3年时间里，周受资促成了小米对200多家公司的投资。此外，小米成立了湖北小米长江产业基金，一期规模达120亿元。2018年，小米开始准备上市，周受资接过这个重担，首次操盘这么大规模的 IPO 上市。2018年7月，小米顺利的正式在港交所主板挂牌上市，成为香港交易所首家同股不同权、采用不同股权架构的上市公司，也是当时港股市场规模最大的 IPO。2019年11月，他兼任小米国际部总裁。此后，小米国际业务扩展到了100多个国家和地区，境外市场总营收1224亿人民币，同比增长 34.1%， 占总营收额一半。2020年8月，成为小米集团合伙人之一，并授予了他1亿股期权，10年内有效。入职6年后，小米国际部总裁。周受资因个人原因辞去小米集团执行董事职位，在微博宣布一个消息，自己即将离开小米。他表示自己将加入字节跳动，担任公司的财务长 CFO， 住在家乡新加坡。雷军虽然不舍，但是也给予这位一起奋斗了6年的兄弟祝福，依然祝福周受资同学人生无限精彩。
和生生不息的未来。早在2013年，周受资和 ByteDance 张一鸣就结识，当时的张一鸣带着今日头条找上 DST Global， 周受资代表 DST 投资了今日头条，也是字节跳动早期的投资者。字节跳动的内部任命信中提到，周受资对我们的业务、团队和文化非常熟悉，他在 DST 工作期间就认识了我们，并推动 DST 在很早期投资了字节跳动。2021年4月30日加入字节跳动担任 CFO 财务长，兼任 TikTok 行政总裁 CEO。TikTok 是一家短视频分享平台，中文叫抖音，拥有超过15亿全球用户。TikTok 美国月活跃用户超 1.5 亿。加入字节跳动后，周受资在微博上表达了回到家乡的心境。离家18年之后 ，base 在我的家乡新加坡。周受资不单是事业辉煌，婚姻也美满幸福。周受资的妻子 Vivian Cao 在马里兰州长大，是一位台裔美国人。2008年周受资离开高盛后，他的台裔美国籍妻子 Vivian Cao 也在同年赴美国念攻读 MBA。2008年两人刚上哈佛商学院不久后，通过电子邮件相识相恋。完成学业后，他们在伦敦、香港和北京生活了一段时间。离开学校后，两人一直在向学校捐款，希望有更多人得到帮助。两人结婚后，育有2个孩子。在事业上 ，Vivian 和周受资一样精彩。自2021年5月起， Vivian 担任新鸿基有限公司的独立非执行董事。与此同时，他还是家族管理投资公司 Tamarind Global 的首席执行官。2023年3月23日，周受资代表 TikTok 出席美国国会听证会，长达5个多小时的听证会，对美众议院能源和商业委员会的不同议员轮流质问关于国家安全和数据隐私的问题，周受资都尽力去回答和提出解决方案。至于 TikTok 的命运会如何，会否被禁用还是强制出售，还是我们只能等待。